真蛇，哎，怎么样？啊？哎呦！哎，看看我这个。好，谢谢。看我这个。嗯，放这儿吧。怎么样？哎，这个多少钱呀？嗯。五十两。到我了，到我了。五十两。是吗？别急，别急，别急，我下一个。现在到我了。你来，这是我的。看看我的，哎，你先收着啊！哎，怎么样？哎，不要这样看着我嘛！我喜欢你很久了，也算有情有义呀。上次师傅利用你抓铁中堂，我只好忍痛割爱了。后来你又被那个猪嫂抓去。不过这老天呀，还真是眷顾咱们俩。这不，又安排我们俩见面了。你不要不好意思。我们看的可是美事儿哦。算你这个混蛋跑得快，下次要再让我碰上，得扒了你这张兽皮。音频姐姐，谢谢你救了我。你要是不来的话，我可就惨了。你怎么一个人出来乱走？你是要去哪儿啊？我是要去找我大哥朱藻，也不知道他在哪里。你的亲哥哥差点成了你的丈夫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什么都知道，这么好玩的事儿，我怎么会不知道呢？难道你就真的那么恨我的大哥吗？那么这回你该开心了。开心？对，我的确开心过。朱藻这个负心无情的人，也算是老天爷对他的惩罚，让他竟然爱上了自己的亲妹妹。而你呢？你爱的人死了，想找个依靠，到头来找的却是自己的亲哥哥。我只是觉得你们两个可怜。不，我不是为了找依靠才要嫁给朱藻的，是唐哥哥，是他希望我们这样的，是他死前故意安排我们一块去了王屋山。现在他不在了，我知道这一定是他想要的。好了，事情已经到了这一步，说说你以后有什么打算。我想先找到大哥，然后再慢慢跟他商量。真是个傻姑娘，你知道去哪儿找吗？好了好了，我就告诉你吧。你那个混蛋哥哥去了长春岛，找你们那个混蛋老子算账去了。长春岛，太好了，这下我知道该去什么地方找他了。谢谢你啊。你也别高兴得太早，
你知道长春岛在哪儿吗？我可以一路向别人打听啊。这世上恐怕也没有几个人知道长春岛在哪儿。那该怎么办？谁让你遇上我呢？我带你去吧。是不是你也很想见我的大哥呢？不是，我只是觉得你们兄妹俩很可怜，好歹我们也相识一场，你要是再碰到像沈星白那样的混蛋怎么办？来嘞，酒来了。那位行行好，给口饭吃。那位行行好，给口饭吃，谢谢啊。行行好，给口饭吃吧，给口饭吃吧。姐姐，我这是……你知道我是谁？我知道你能听出我的声音，一辈子都不会忘记我的声音。快滚！我要是再看到你要饭，我一定会杀了你。姐姐，你为什么对他这么凶？他是姐姐的仇家吗？他不是我的仇家，我才是他的仇家。你知道他眼睛是怎么瞎的吗？是不是被什么仇家故意所伤的？不错，是我亲手挖了他的双眼。想不到今天中午那个盲乞丐竟然以前是个剑客，我很少见到姐姐发这么大的火。姐姐为什么会这么生气？他曾经是江南有名的剑客，他本来武功有成，家底丰厚，曾经是个风度翩翩的公子。那他怎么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？那是他咎由自取。当年我在江湖行走时有个规矩，哪个男人要是看了我面纱下的脸，我就会挖去他的双眼。那今天这个人是不是看过姐姐的脸？哼，他就是为了看我一眼，明知道会失去双目还心甘情愿。这样的男人真是蠢笨到了极点，太贱，太不懂得自爱。他今天落到这个地步真是活该。这个人虽然走错了一大步，但他失去双目也可以重新振作起来做人的。就好像艾天福大哥，他虽然双目失明，但还是练出了天耳通和一身好本领，也在江湖上闯出了名堂，令对手闻风丧胆。我今天恨的就是这个人执迷不悟，还不吸取教训，不奋发图强，竟然一蹶不振，沦为一个要饭的乞丐。我那样对他，是希望能把他骂醒。我不想看到他一直这样下去。你怎么这样看着我？姐姐，你真的变了。什么意思？我觉得你和以前不一样了。还记得那次在崂山草娃娃的事情吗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那次大哥为了查清楚，用刑来审问春花和秋月，可你不但没有承认，看到别人因你而受苦，你竟然还那样无动于衷。不仅如此，还在一旁说笑。但是今天以前你痛恨的人沦为乞丐，就很伤心失望，那么想让他重新做人。我觉得你不像以前那么冷漠了，姐姐，你真的变了。我也不知道自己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，也许是这段日子经历的事情太多，
所以变了。以前我做事一向由着自己的性子来，又很偏激，伤害了很多人，其实自己也不快乐。现在我学会了宽容别人，心里倒踏实了。姐姐，我现在真的觉得跟你很亲近了。以前我真的很怕你，要是哥哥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一定会很高兴的。别跟我提他，对他我的心早就死了。好事多磨嘛，你看我现在不是把位子给你空出来了吗？你要是今天这个样子，做我的大嫂还差不多。要是以前的你啊，那可就害了我大哥了。傻丫头，你也学会挖苦人了。姐姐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的样子真的很好。好，小二，下去吧，记得上上等的菜。哎，好嘞。小包子，为前辈斟酒。哎，雷前辈，雷少侠，不要客气。你为什么请我们父子俩吃这么丰盛的饭菜？先说清楚，否则我不会吃的。我雷边从来不吃不清不楚的饭菜。雷老前辈，您多心了，我们这只是表达对您的敬意。哼，你少来，天下哪有那么好的事情？你一定是有事要有求于我，我不是三岁的孩子，拿人家的手短，吃人家的嘴软，到时候我不好拒绝你们。你一定要跟我说清楚，要不然我是不会吃的。那我老身就直说了，雷大侠一定知道我们五福联盟和大清门的冤仇，江湖中的仇杀是在所难免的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吗？我们的先人和大清门的先人确实有仇，可是这些事情都是过了几代人了，直到现在他们依然纠缠不休啊。他们大清门在塞外，我们在中原，应该是井水不犯河水了，可是每隔几年他们就大举来犯，想血洗我们几家，不管我们怎么退让，他们都不放过我们。几十年来我们这几家哪有没有他们欠的血债？就是啊，连我的儿媳妇他们都给杀死，简直是欺人太甚。是啊，我们镖局有不少武士被他们杀死，他们简直是滥杀无辜。现在大清门一心想置我们于死地，我们只想请雷老前辈出来为我们主持公道。前辈武功盖世，一向是扶弱济贫，如今我们武家面临着灭门之灾，我想前辈一定不会看着不管的。我们被逼到这一步，只有消灭了大西门，江湖才能安宁，无数无辜的人才能幸免于难，所以我们请前辈来协助我们铲除大西门这个凶残的门派。这么说来，大西门太过分了。行走在江湖上，最重要的就是道义二字。大齐门滥杀无辜，不讲道义，我们对不讲道义的人就要以牙还牙，以血还血。老夫我一定帮助你们铲平这个凶恶的门派。爹，这是人家的恩怨，谁是谁非我们也不清楚，最好不要插手。混账话！哦，你不知道的事情咱们就不该管了吗？按照你这么说，江湖上那些恶徒横行霸道，残害百姓，难道就没有人出来主持这个正义吗？我儿子，咱们做人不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这些朋友都很器重咱们，他敬咱们一尺，咱们就要敬他们一丈。爹，还有，这些人非常讲义气。江湖上最重要的是讲义气，朋友有难，咱们怎么能袖手旁观呢？这样不就失去了江湖的道义？失去了道义，不就是一个小人吗？儿子，你愿意做这种小人吗？哎，爸，雷老前辈的一席话，
让我等明白了许多做人的道理啊！来，我们共同敬雷老前辈一杯。来来来，雷老前辈，好，干了！谢谢您鼎力相助。哟，姑娘，里边请。请坐。您用点什么？请问你这里去王屋山怎么走？哦，从这里一直往西就是。大约多远？你要是不骑马不坐车，大概得走四五天吧。那好吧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您等着，我给您上菜去。雷大侠这次出手相助，您看我们应该给多少？嗯，什么多少？我说的是酬劳啊。哼，我这次帮你们是把你们当成朋友，为了江湖的道义，你现在说要给我银两，我雷某从来就没把银子放在眼里，你现在这么问我，把我雷某看成什么人了？我老身目光短浅，看低了雷大侠，老身自罚一杯。啊，雷老前辈重道义轻名利，真是我等的楷模呀！我们也敬雷老前辈一杯。来，像雷老前辈这样在江湖上重义轻利的人真是少有啊。是啊，来，我也敬你一杯。好，来，干，来，干。嗯，哈哈哈哈，嗯，大家慢用，我出去一下。啊，那我也出去一下哈。哦，请请请。这个雷鞭太可爱了。傻得可爱吧，一点脑子都没有，吹他几句他就晕头转向了。哎，人家是讲道义的，不讲名不讲利，否则呀，要不说你把他看扁了。我哪敢把他看扁了，他的武功这么高，连风九幽都不是他的对手。现在冷一峰成了孙都大师的徒弟，连风九幽都要让着他，可雷鞭根本不把他放在眼里。看来这个雷鞭可以帮助我们铲除大奇门。更妙的是咱们白得的，我们一两银子都不用花，就可以让这个武功顶级的高手为我们效力，不像冯九幽得花重金他才敢出手啊。现在他就是要众筹，我们也付得起，宝藏就在眼前了。宝贝儿，一个人吃饭是不是很孤独啊？要不要我们来陪陪你啊？这回你逃不掉了吧？逃？我为什么要逃？大家老朋友，吃顿饭，喝杯酒，又算什么？哎，看你往哪跑！谁敢欺负我儿媳妇？谁能相信你是个老江湖，逃命还敢走大路？赶快从小路逃跑。爹，他跑得真快，孩儿没有追上。嗯，你真没用，连自己的媳妇都追不上，你气死我了。我雷鞭怎么会有你这么没出息的儿子？哼！哎，前辈，您这是干什么？这是我付的饭钱，这一桌饭20两银子足够了，把它分作6份，我和我儿子用2份，剩下的银两给你，绰绰有余了。哎，雷大侠，你这是何苦的呢？我们可是诚心诚意请您的。我不让你请，我自己付钱，以后各不相欠，各走各的路。哎，前辈。你听我解释啊。解释什么？走。哎，误会误会，刚才实在是误会，
我们真的不知道温姑娘就是您的儿媳妇，我们要是知道了哪能出手呢？这不等于不尊重您了吗？您对我们如此仗义，我们哪能做出这种事呢？哎，就是嘛，这次真的是误会，我们以后再不敢为难温姑娘了。雷前辈，他们确实是毫不知情，您就大人大量吧。瞧你俩干的好事，还不赶快向雷大侠赔罪。哦，哎，对对对，我们自罚三杯，好吧，给您赔不是。来，赔不是。对对对，来，前辈，我们干了啊。赔不是。哎，干干。爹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人家已经赔罪了嘛，不知者不为错，不要再计较了，再计较就是咱们小气了。儿子，咱男子汉大丈夫，以后胸怀要宽广一些啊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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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天下真小，竟会在这里碰上温姑娘，还险些做了我马车下的冤死鬼啊。温姐姐，你为什么跑这么急呀？我真是倒霉，我碰上了一个疯子，我为了躲他才跑得这么急。是什么人让温姑娘这么害怕，能告诉我们吗？那个追我的疯子叫雷鞭。雷鞭？是那个混蛋。英姐姐，你也认识这个疯子吗？我何止是认识他呀。温姑娘，他把你怎么样了？那个雷鞭呢，他要我做他儿子的媳妇，不管我喜不喜欢他儿子。没错，这个疯子他就是这样。当年我就是看了他一眼，他非说我爱上了他，非要我嫁给他不可。我说我根本不喜欢他，他就说你是害羞，是不好意思。我说我讨厌他，他就说你们女人都是这样，心里越是喜欢嘴上越说不，这事有理也说不清楚。还有这样的人呢，那你就躲开他呗。躲？我哪里躲得了啊，那个疯子武功极高，我根本就不是他的对手，想反抗都不行，最后还是被他锁在那个叫什么小小少林寺的地方。我完全能够理解你，我一直跟他说过很多遍，我不会嫁给他儿子的，可他却说我任性，非要听他的不可。反正他就是那样一个不可理喻的人。没错，他就是不可理喻。这样的人真可怕，但愿我别碰上他。哈哈哈哈，太好了，我一生中最重要的两个女人都在这里。哈哈哈哈，站住，站住，快走。快走。现在咱们回家，全家团聚。我在跟你玩呢，过来吧，过来，过来吧，快打我一招，干啥？快点啊！
小畜生，都是你坏了咱们的大事。哎呦！打扰了师太，我们姐妹三人遇到一些不幸之事，不知你能否打开方便之门，让我们在这里暂住一段日子。啊，这是我们给阿里的一些香火钱，请您收下。阿弥陀佛，只要不惹是生非，住上几天是可以的，你们随我来吧。几位女施主，看看这间屋子可否满意？不行，我再找一间。哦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这里已经很好了。我们姐妹三个对您真是不胜感激，谢谢您了。出家人慈悲为怀，施主何必多礼？几位先休息吧，老尼失陪了。好吧，您先去忙吧，我们自己照顾自己好了。阿弥陀佛。我们暂时就在这里避一避吧，这几天先不要出去，等雷鞭走远了我们再离开。没想到那个雷鞭真的那么可怕，先前你们说到他的时候灵儿还没有感觉，今天算是真的见识到了，才知道两位姐姐为什么那么怕他。这个雷鞭还有很多可怕的事你不知道呢，你姐姐我真是被他害惨了。算了，你还是个小女孩，说多了只会吓着你。反正你记住姐姐的话，雷鞭这个人以后你要是看到他，千万千万要躲开他，一定不能让他缠上了，记住了吗？小的不愿意堂主。别耽误时间了，起来起来，老夫吩咐你们的事情办得如何呀？有什么结果没有？哑巴了，有什么情况就快说，老夫不怪罪你们。禀告堂主，小的已经细数去过寒风堡、落日牧场、天武镖局和盛家庄园，可是除了看见家丁和守卫，管事的都不在。那你们的意思是说，那姓冷的老头还有那个司徒孝、黑白双星他们都不在，还有那姓盛的母子也不在？是的，看起来好像凑巧得很。你们打听到他们去哪里了？哪怕知道他们任何一家都好。具体他们去了哪里，小的们的确不知，不过听说有人在河南见过他们一行。堂主息怒，都怪小的无能。是他们不在，老夫为什么要怪罪你们呢？起来吧，你们只管去打探，一旦有了消息就马上回来告诉我，不要耽误了，现在就去。是是。云中行军，有话解释说。我是想起了我二哥，他此去王屋山也要路过河南的，我想他可能会碰到这帮人。喂，咱们还是赶快去吧，迟了恐怕会出事儿呢。对，走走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哎，
为什么都抓蛇呀？有人被咬了，难道你们不管吗？哦，他吃了黄婆给的药，所以就没事的。什么黄婆？你们的蛇都是抓给他的吗？活佛是个世外高人，听说他要吃十万条毒蛇才能修成正果，重回西天，所以我们帮他来抓蛇，蛇抓得越多，积德就越多呀。姓白这混小子，不行，我要到墙头上去看看，看他们到底搞什么阴谋。哎，铁大哥，我想和你一块儿去。其实我早就知道你爹拜师的事情，看来刚才里面的人就是他的师父了。那个人他到底是谁？他所拜的师父就是江湖上威名显赫、闻之丧胆的孙都大师。爹，他为什么要这样？孙都大师向来也剧毒妇人，而且可以说是江湖上邪派武功的始祖，他的剧毒已经练到了出神入化，无人可及，无人能幸免。所以以你爹的功力再加上剧毒的修炼，日后将会无人能敌。我记得爹他说过他想当五福的盟主，但是我万万没有想到他会利用这么邪门的方式来达到自己的心愿。他这样利欲熏心，我怕。不行，我得赶紧去找我爹，劝他回心转意。我不希望我爹成为一个蛇不赦邪派的人。清明姑娘，你现在不能去。为什么？
我不是不让你去劝你爹，只是他现在和孙都大师在一起，你这样去找他会有危险的，这时候你爹会碍于徒弟的辈分，他是保护不了你的。金碧姑娘，你先不要着急，我们先在附近找一个地方歇一歇，等以后有机会我们再来找你爹。身上的毒，而是怕您的心。爹的心有什么好怕的？难道我冷一峰还会算计我自己的女儿吗？爹，我是怕您的心。这样下去，您会慢慢的磨灭，最后变得没有人味了。你说的什么话？这分明不是说你爹爹不是人吗？平儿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爹，我知道您一直都想做五福的盟主，但孩儿求您，可不可以不要做这个盟主，放弃这个虚无的权利，不要再用这种恶毒的方式。我错，我是想做五福的盟主，我不但要做五福的盟主，我还要称霸武林。只要我跟着孙都大师，凭我自身的功力，再加上我修得的满身剧毒，还不如虎添翼吗？到时候普天之下还能有谁跟我冷一峰做对手呢？爹，我不想您这样，我不要什么五福盟主，我只要一个好生生的爹，只要爹您愿意，我们可以找回姐姐，以后一起回家好好的生活，平儿保证以后一定陪在您身边，姐姐也会照顾您的。爹你也不要再想什么报仇的事情了，如果我们不再斗下去，大齐的世仇一定可以化解的。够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你终究还是个孩子，江湖的恩恩怨怨你想得太简单了，等到爹练成了武功，灭了大齐门，独霸武林的时候，自会了了你这个心愿，现在不是时候。好了，你不要胡思乱想，我带你去见见孙独大师，他一直想见我这个女儿，正好你也看看这位大师的功力。走。我不要见什么歪门邪道的大师，我见了就会恶心。哎，习惯习惯就好了，女孩子嘛，这是正常的。走。我说了不去。你是我冷一峰的女儿，你成天在外面胡乱跑像什么样子？走，跟我走。住手。我说你说话怎么不像我的女儿，跟你姐姐一样成天跟着大齐门的小兔崽子们混在一起，既然这样你还来找我干什么？像你姐姐那样做个冷家的叛徒好了，滚。爹，你误会我了，平儿一直想着爹的好，从来没有背叛过爹呀。冷堡主，清平姑娘说的都是实话，
他只是不愿意看到你再执迷不悟下去。住口！你个大齐门的小兔崽子，我冷家的事不用你插手。我今天让你尝尝我剧毒的厉害。看见识，老夫急着回去还练功呢，改天我再跟你算账。爹！哎哎，七平姑娘，别追了，你爹心里很烦恼，就算追上来也没用。